下面我给大家讲解一下，如何快速的穿上战斗服，脱下运动鞋，直接把双脚插到防护靴内，拉起裤带。 在火场里面啊，会有大量的浓烟，让我们的视线受阻。我们队员之间呢，为了防止走失，会选择用绳索套在腰带上，把大家连成一串。特殊情况的时候，会选择直接用手扣住腰带，或者是扣住队员的肩带。来，南楚，扣住我的肩带。扣住我的肩带。 南车，扣住我的肩带。南车。认真点啊，这很重要。林站长，你身为一线消防员，你在火场营救的时候，如果我抓住你的肩带，那下一步你是不是应该抱住我？我们在现场救援意识清醒的人的时候，会选择让大家穿成一串。大家像这样一路往前走，避免走散，明白吗？你们自己互相试一下。 嗯。是不是想拉林站长炒 CP 啊？但好像运气没那么好。嗯，我才没有。不错。 大家都看到了，绳索攀爬是消防员必备的技能之一，在很多营救、救援还有自救的时候都起到了重要的作用。刚才刘助理的演示，大家都看清楚了吗？看清楚了。好，那今天就教一下大家如何打结。刘助理，走<好>，你下去指导一下。是。 你们每个人都记住了，不要小瞧这些基础训练。这个结看似简单，但是在高空救援当中，这可是最重要的一环，俗称“生命结”。好了，呃，那个大高个，你那个打错了。我知道你教的那个，但我这个是国外救援老手用，比你那个方便，更节省时间。 老林，是这样吗？他这节可以，但是我们教的不是这节呀、啊。算你会的多，也成。看着没有？你们林站长说不错。哎，对了，听说你们这儿有个什么不成文的规定，新、嗯、队员挑战老队员成功，就能在你们特勤九条上加上自己那条，是不是？呀，看你这口气，是要挑战挑战我们林站长？老林，有人挑战你。嗨。 切磋嘛，我对什么都感兴趣，都学过一点。那你展示一下。那把东西放着吧，来吧。好，你问一下，加油、哎！小杨总加油！ 小张总，你太厉害了、哎，还行啊，别网课。你这个不错，下午训练的时候，你正好帮大伙儿检查检查，那个绳结扣的对不对？行，可以呀、啊，你这身体素质，不当消防员可惜了。哎，你说我赢了你们，你们那特警九条上是不是得有我蒋某人的名字？你想多了，这个呀就是单项训练，消防员呢考验的是综合能力。 你如果想学，我全教你。等你什么时候都学会了，当上了消防员，你就可以加上自己的特勤条例了。你给我耍赖吗、啊？没有，你考虑考虑啊，真的。